睡觉打呼噜太响，小心这3种危害。这几类人群尤其要注意。很多人认为打鼾就代表睡得香，这种说法不全对。如果只是偶尔打鼾，那可能是身体太累导致，但若常年睡觉打鼾，你就要警惕了。鼾声如雷，危害大。大部分人偶尔会出现夜间睡眠打呼噜，尤其是劳累后入睡时发生。这部分人夜间不会出现低通气、缺氧、憋气，甚至是呼吸暂停的症状。我们称这类打呼噜为单纯打鼾，不属于疾病的范畴。然而，有部分人夜间睡眠打鼾时出现低通气、缺氧、憋气，甚至是呼吸暂停的症状。我们称这类打呼噜为恶性打鼾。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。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患者在睡眠过程中反复的停止呼吸，导致身体缺氧，干扰正常的睡眠，影响白天工作和学习。缺氧严重的患者会加速心脑血管疾病的发生发展，甚至极少数重度患者夜间出现猝死。我们称这类打呼噜为恶性打鼾。这部分人往往会出现白天嗜睡、乏力、记忆力减退、注意力不集中、头痛、工作能力下降等表现。心血管代谢疾病。研究发现，经常打鼾会增加男士12%的糖尿病风险，女士则为14%，而且如果你体型较胖，那么患病的风险还会更高。由打鼾引起的慢性间歇性缺氧会刺激机体产生氧化应激，进而引起胰岛素抵抗，此时血脂也就很容易升高了。也就是说，中年人打鼾频次越多，声音越大，高甘油三酯血症风险越高，罹患冠心病的风险也就越来越大。一项对近万人研究发现，不打鼾人群中有 1.6% 得了冠心病。打鼾人的患病率要明显高于不打鼾的，有 2.1%， 而且打鼾的声音的大小也与病患率有关。鼾声非常大的人，冠心病发病率最高，达 3.7%， 声音低的人为则 2.0%。由此可以看出，鼾声如雷者的冠心病患病风险，差不多是不打鼾者的2倍多，而且不论年龄、性别、教育程度、收入、吸烟、饮酒、血糖、血脂、体重指数和高血压这些因素在或不在，结果都是这样。心梗。研究发现，如果每周睡觉打鼾次数多于3次，心肌梗死的发生风险是睡觉安静者的 2.7 倍。每晚都鼾声大作的人与安静睡觉的人相比，心梗可能性会增加 77%。此外，研究还发现，在睡觉打鼾人群中，男性和年轻人的心肌梗死风险更高，而心梗高发的原因是，人在严重打鼾时，呼吸会反复停止，此时血液中的氧气含量会显著减少，进而引起全身组织细胞的缺氧，而且频繁缺氧还会导致血管壁损伤，增加血栓形成的风险，从而引发心肌梗死。常见打呼噜人群特征：鼻塞、鼻腔通气不佳，主要见于腺样体肥大、鼻炎、鼻窦炎、鼻中隔偏曲等患者。口咽部狭窄，主要见于扁桃体肥大、舌根肥厚、软腭低垂等患者。肥胖者。中老年人，入睡后上呼吸道肌肉过度松弛，现舌根后坠，上呼吸道塌陷。颌面部发育不良、小下颌等。有部分患者是以上多种因素综合导致的结果，如肥胖的人伴有扁桃体肥大。事实上，打鼾的人很可能患有一种常见的睡眠呼吸疾病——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，即 OSA。随着睡眠中上气道扩张肌肉放松下来， OSA 患者会出现上气道塌陷，使得空气只能夹缝中求通过，如同风吹过狭窄的小胡同，产生空气震动的涡流声，就是我们平时听到的鼾声。如果上气道进一步塌陷，引起气道堵塞，人就会在短暂的时间内出现呼吸暂停，引起机体缺氧和高碳酸血症。当然，
人体具有一定的自我保护机制，当大脑感受到体内氧气不足或二氧化碳过高，就会把人从深睡眠中唤醒，使上气道再次开放，从而恢复气流。这也是有些打鼾的人夜间反复憋醒的原因。睡眠并非只有开关两大，而是有1、2、3等多个睡眠档位，人在各档位之间有规律的切换，以保证睡眠的时长、深度和稳定性，这是保证良好睡眠的重要因素。而打鼾的人破坏了这种规律，表面上睡眠时长增加，但睡眠深度和睡眠稳定性遭到破坏，也无法拥有一个优质的睡眠。这几类人群应警惕 OSA 口腔颌面部解剖异常，如小下颌、鼻炎、扁桃体炎、腺样体肥大等。上气道解剖结构异常是 OSA 的重要危险因素。老年男性和绝经后女性，常人 OSA 的患病率随年龄增长而增加，男性多于女性。雌激素对女性有一定保护作用，随着绝经后雌激素减少，女性 OSA 的患病率增加。肥胖是 OSA 的重要危险因素， OSA 又可加重肥胖。吸烟、酗酒，吸烟会增加上气道炎症反应水平，酒精会抑制大脑呼吸中枢的功能，降低上气道扩张肌肉的张力。食用镇静催眠药物、安定类药物有肌肉松弛作用，会加重上气道阻塞。其他系统疾病，如甲状腺功能减退患者上气道软组织水肿，易发生上气道阻塞。如果出现以下情况，应及时到医院就诊。睡眠中打鼾，睡觉时自觉憋气或床伴宿有呼吸暂停，夜间频繁憋醒，自觉睡眠质量下降，醒来时口干舌燥、头痛，没有体力恢复的感觉，白天困倦、注意力不集中、暴躁易怒或焦虑抑郁。人为什么会打鼾？那么为什么会打呼噜呢？打呼噜的本质是睡眠时呼吸道狭窄，当我们睡觉时，上呼吸道的肌肉会松弛，导致气道变窄，气流通过时就会产生震动和噪音，这就是打呼噜的声音。打呼噜的程度和声音大小取决于气道的狭窄程度和气流的速度。造成这种情况的原因有很多，包括以下几种：鼻部问题，如果您有鼻炎、鼻息肉、鼻中隔偏曲等问题，就会导致鼻腔通气不畅，影响呼吸，从而引起打呼噜。口咽部问题，如果您有扁桃体肥大、腺样体肥大、软腭过长、舌根后坠等问题，就会导致口咽部气道变窄，阻碍呼吸，从而引起打呼噜。下颌后缩，如果您的下颌发育不良，导致下颌后缩，就会使舌头向后移动，压迫气道，影响呼吸，从而引起打呼噜。肥胖，如果您的体重超标，特别是颈部周围的脂肪过多，就会使气道受到压迫，变得更窄，从而引起打呼噜。不良习惯，如果您经常饮酒、吸烟、服用安眠药等，就会使上呼吸道的肌肉更加松弛，导致气道更加狭窄，从而引起打呼噜。不良姿势，如果您睡觉时采用仰卧位，就会使舌头和软腭向后坠，阻塞气道，从而引起打呼噜。